兄弟二人想要和鳄鱼一起洗澡，徒手在野外建造了一座鳄鱼洗浴中心。哥俩开始对洗浴中心里的所有地方进行细节的雕刻，毕竟是鳄鱼主题的洗浴中心，当然到处都要充满鳄鱼的元素。只见哥俩手起刀落，沙发的靠背就变成了两条栩栩如生的鳄鱼，接着又是随手一刻，圆桌变成了一条盘踞在石头上的大鳄鱼，最后就是浴池里那一只鳄鱼的雕刻。他们按照刚才划拉好的草图，先将鳄鱼的大致形状雕了出来，接着就是细节的雕刻，先给鳄鱼修出小爪指，然后再给它修出背部甲胄细节。到这里洗浴中心的鳄鱼元素也就完成了。接着哥俩用竹片当作尺子，在四周的墙壁上划拉出几条线，然后他们沿着画好的线条雕刻出花纹。别看只是简单的线条花纹，越简约的装饰越能体现出哥俩那高端的审美。做完这一切之后，哥俩去了邻居二大爷家一趟，借了点水泥回到了大坑里。他们将这些水泥铺在了浴池里，给浴池里的大鳄鱼也涂了一层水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涂完水泥的大鳄鱼看起来胖乎乎的，有点可爱。抹完水泥的哥俩大汗淋漓，瘫在了沙发上休息一会儿。嘘，别说话，安静地欣赏一下你没有的东西。